平安，欢迎收听大自然这本册。我是你的朋友罗文，互咱透过大自然内底花草树木，各款有生命活物甲植物，来熟悉咱的创造主对咱的爱甲恩典。互主的爱充满伫咱的生活之中，向你来见证主的恩典。今日咱要做回来分享的植物是罗竹。罗竹是杰尼斯的草本植物，有真发达的这根状管，亲像这芦苇。底下管底球较粗，较侪分枝，管度是3公尺到6公尺。9月到12月是开花结果的这时期，是主要的这水边环境的植物，分布伫这热带甲亚热带。罗竹毋是一种植物，是真侪伫这水边混合生长的这水生的植物。伫圣经的约伯记内底，比勒达是一个用果园的这歌手，伊用果园罗竹无水，哪会使生活？上青的时阵也未寒来，比别项的这草啊先打起来甲约伯辩论。水边的这罗竹，就亲像这比勒达所讲的，需要水分才使成长。但是，互罗竹打起的这原因真侪，毋是亲像伊所讲的，讲吸袂到水来打起。罗竹伫7月到9月生长真紧，然后到这低温的时阵，管啊甲叶啊都打起，这是正常的这生理的状态，并毋是欠水的这问题。另外，当这河川的水位下降，河口的这潮水流入的时阵，增加水中的盐分，罗竹嘛会打起。但是，更较接看到的是讲，这河川的水位升悬，空气内底的这氧气真难扩散到这土地。底土伊就真严重来欠这氧气的时阵，产生有毒性的这硫化氢来抑制罗竹根系这活性。买来抑制这氮的吸收，氮是植物生长的时阵所必须爱有的这养分。一般水生植物所需要的这氮甲磷有一定的这比例。若是讲树丛的这氮甲磷的比例搁较低，就会因为欠这氮来打起。罗竹是14，减去14就会欠氮来打死。因为有这机制，水生植物绝对袂使生活到这水深的所在。若无河道真紧，就会去互这水生的植物来占满，造成这水灾。因此，罗竹发芽旺盛、生长的时阵就打起啊。那呢，水位方向来改变，伤过深还是伤过浅？盐分伤过悬，还是讲欠这氮，还是讲这气候的改变？拢是有可能的原因。比勒达用这罗竹的打气来比邻约伯的受苦，是因为讲袂记哩上帝甲这无敬虔的这缘故，伊是将这受苦的原因来甲伊简单化，来形成对人的这论断甲定罪。其实咱无了解，人就袂使来论断人。当咱拄入这问题的时阵，就应该爱等到上帝这真理内底。假使讲无明白上帝对别人的带领，就算讲咱甲对方有真深的熟悉甲关系，嘛无应该来论断别人。就亲像这水边的罗竹，伊无发出这声音，依然有这连接，互相保护。希望咱嘛毋是一个论断别人的人。咱今日的分享就到这咯。若是你嘛知影有趣味的这植物，请甲我分享哦。我是罗文，再会。